尾巴垂下的 Cookie，有点害怕。Cookie，我害怕哦，害怕什么？OK，我们看一下外面的景色。还是害怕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刚洗完澡吧。看一下。待会他就适应了。Cookie，没有自信了，洗澡洗到没有自信了，是不是？Cookie，那为什么尾巴都不会翘起来的？真的是，看一下，尾巴翘起来，好，翘不起来了，我的狗翘不起尾巴来了，这个怎么办？一个是金钱尾呀，金钱尾，哈，金钱尾。怎么这么胆小的？